接下来我想要先再请那个邱立伟啊，邱大元邱委员啊，就医师来跟我们讲一下，发表一下对这个3者这个题目的看法。因为因为那边有招牌的，那我有画的背，我是不是到那边讲？这里也有，这里也有。那里也有。对。我在等我在看。那想说招牌我就给我们都菜。生气了。真是心酸。在那边好，当然好。几分钟而已，那个。我这支好少了。来，好，几分钟哦，我们在讲分级医疗，那个一定要探讨它的原因啊。刚刚老师署长已经先开宗明义，都是为了，拢是为了民众，拢是为了咱的台湾，拢是为了咱的健保能够有序。那它到底精神何在？我们怎么样去让民众了解？这样的一个意义啊，那可能有些理论上的东西还是要稍微扫一下了我们看下一张好了。上次我们全国举办一个同步视讯的研讨会这个署长要求要我们办的了因为很多医师就问我说，那到底要先清楚基层医疗是什么？它有没有这种特色？我对基层医疗看下去，跟在医院看临床不一样。那我们就回归这个我们杨志阳老师从我几十年当老师的时候一直教我们到很多陈庆宇教授啦，跟还有我们个人的一些经验，我们觉得还是一定要很清楚，基层医疗它当然是都是一个接触的医疗体系，民众来讲所以它的责任其实是有维护跟促进。那它有一个特色是医院可能做不到的，就是可进性、周全性、协调性、负责性、持续性。如果你这个基层医疗的特色没有出来的话，你无法去说服民众，为什么你要看基层医疗？那反过来我们常常要去说服，我发现最近你应该要说服意见领袖，因为我们的意见领袖基本上他看病很多人都直接跑医院的。有都熟悉你知道？我们讲这也不能怪他，因为他在成长的、在努力奋斗的人生奋斗的过程，就会交到很多医生的朋友自然就很顺利看病所以他不知道基层医疗在哪里，他不晓得台北市哪里有基层医疗，规划都没经受。但是台北市为什么？因为诊所开业不易，所以你在大陆上看不到诊所，只能在忠孝东路看到一些美容医学的诊所，其他的真正在看病人的诊所大概开不了在大陆只有在巷子里面触水太小了。台北市是这样，你到台北县区当然就不一样，就很多在路边，房子比较便宜。OK， 所以这个如果没有坚持的话，我觉得我们的分级医疗是没有意义的，因为它是这个特色，因为它呈现出来。那当然，如果说你针对很多不同的社区，在社区上要很灵活那这就是社区医疗。你针对一个学校，针对一个市场，都是一个你服务的有一个相同特性的一群人，我们都可以用灵活上、弹性上来看，它是一个社区来服务。给大家讲。那当然，基层医疗即使在这是我记得是2009年、2008那个世界卫生组织的年报就特别提出 primary care 是世界各国绝不能谈，绝不会太不重要，就是一定要赶快谈 primary health care 是全世界各国最重要的事情。所以今年的年报这一年的年报就应该要马上来做好，那其实有很多的报告越来越多的报告告诉我们，只有你的医疗体系如果以社区维护为基础，死亡率比较低，早产儿死亡率比较低，各种疾病的mortality比较低，满意度比较高，医疗费用比较低，很重要的 equity 公平性是比较好的。这都是 WHO 的报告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其实现在世界卫生组织也在做一个
你我upside down 希望医疗体系它重新变成正三角形，而不是越来越趋向于倒三角形。这个当然在 New England Journal of Medicine 它有2度提出来，当1000个人有症状的，我把它简化来讲，这所有台大医学系5年级上课一定都会上到这个课的。那么1000个人有症状，最后理论上在正常的体制里面，只有1个会到大小的医学中心。这其中有很多可以看基层医疗，有很多不同的另类医疗，有的人都自己解决了。所以这中间其实，如果我们真的医疗体系要照顾的，不是照顾医科，不是照顾这看基层医师的100个，来照顾那800多个到底跑去哪里？他们怎么自我照顾？没有疾病的 population 怎么样 health promotion、disease prevention， 这都是非常重要的事情。所以他也呼吁说，我们的整个照顾，整个世界的趋势就从医院要变成回归到 primary care， 从 specialist 要回来到社区。从专业的照顾要到自我照顾，当然，所有的健康绝对跟社会的因素，所谓的 social determinants 都非常重要的事情。我们要解决一个照顾健康 social determinants 的照顾也是非常重要的。好，这样哈。那最后2章，就是说我要提醒的是，当你迷信专科，各位，专科一个 cardiologist 的 pulmonologist， 他前面看的5个疾病5个诊断就大概是包含他所有病人的90%。可是你一个基层医师，或者是一个全人全家照顾的医师，前面的25个诊断才所有他看的疾病的60%，所以表示基层医师其实是很复杂，它的 complexity 是复杂性是很高的。所以整个医疗体系、整个健保不要小看基层医师的复杂性、多元化的疾病怎么照顾，一定要真正去重视它。而不是在分级医疗只是用它，但是没有去照顾它。这个部分如果没有加强的话，它根本就负担不了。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当一个 cardiologist， 他1个小时里面，他的复杂度没有一个 family doctor 的复杂度。他从 visit duration 跟他的复杂度来看，每个小时来讲，基层医师还是负担的比较大的一个复杂度。所以这个部分都是告诉我们，整个医疗体系它是很重要的。当然，在分级医疗里面，一定要每一个不同的层级做不同的角色，但是不要忘记它贡献非常多。所以我们还是呼吁，未来对民众来讲，最好的方式还是好好的转诊分级医疗，然后双向转诊。谢谢。好，谢谢委员啊。委员刚刚也提到，在基层的照顾里面，其实很多很复杂的那种情况，其实呼应到了刚刚杨老师在讲，现在我们很多基层的诊所医师都是原本的专科，那这样的专科是不是能够在未来能够扮演好一个家庭医师的那样子的角色？那谢谢委员。就刚委员在讲说，整个台北市的诊所，我大家记得上次有在另外一场座谈会，委员自己也提到说，在台北市的诊所，还有基层的诊所里面，有超过50%的诊所，医生一天看不到30个病患，所以就是整个基层的，我们现在基层的医疗没有发挥量，没有被发挥了，量能的发挥似乎还有很大的一个那种空间。OK， 也谢谢邱委员。